再來看，在新竹城隍廟這附近呢，有一對男女朋友要通過路口的時，去互一台車甲弄着。這查甫的呢是規個人罵去哩煙頂掛頂頭，也那查某的嘛跋倒。警方針對這個肇事的60歲的駕駛，講上當要甲罰3萬元，而且要甲扣駕照。也那在地人是質疑講，其實這單呢人甲車攏真濟，應該就愛設這過路人專用的交通號誌。車來來去去，兩個人行在過路線，當咧通過路口的時，數一台車就親像無看到同款，直接對兩個人撞落去。代志發生在清明連假期間，民眾即期這個路口逐擺到假日，新竹城隍廟附近車輛遊客攏多，啊攏無行人專用交通號誌。應該有這個。應該要怎麼說？比較安全啊，車流量很大，就是很塞啊。我個人認為不需要，因為這邊行人太多了，而且有的人不會去按。新竹市交通處指出，附近已經有設車紅燈，未來加強宣導行人優先概念，也派人到現場了解，提出改善方案。針對駕駛無讓過路人，警方講上當會罰3萬6千塊，而且吊扣駕照1年到2年。市府會調閱事故相關資料，並至現場勘查，研議可能的改善方案，以提升該路口的行人安全性。此外，臨近事故地點35公尺處已有一處的號誌化路口，市府會宣導行人多加利用。呼籲車輛駕駛人駛進路口時應提高警覺，務必慢看停，禮讓行人人權，並遵守交通法規。警方指出，民眾駛車通過路口的時，一定要放慢速度，而且遵守過路人優先。車輛甲過路人要保持3公尺的安全距離，若無就是違規。呼籲民眾注意，共同提升交通安全。記者杜君豪，新竹報道。